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俗谚是：好运的着时钟，歹运的着永远。即句的意思是咧讲咱人的运气是行好运，也是咧行歹运。台湾早期的社会，经济也未发展到遐尼富裕的时阵，像是一寡公司行号，也是公家机关咧举办抽奖，也是送礼。拢会经厝内用会到的生活用品来送礼，较高级的礼品，常常就是有挂一粒对仔的迄款时钟。即款挂伫客厅，看起来真气派。但是永远呢，在恁庄仔的壁仔口，可能就种几啊丛永远树，啊着时你也随时要食，拢有通好挽。所以呢，当你若行好运，抽奖的时阵，就有人抽到时钟；你若行歹运，敢若抽到永远，甚至半项物件拢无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